说得好啊，超级警察，厉害！我修好了吗？差不多了，但还需要30到40分钟。尼克莱，怎么样了？整个镇都爬满了怪物，强行突破是没可能的。他在这里干什么？他在帮忙启动列车。我们可没工夫带这个累赘生物。 他不够可靠，关键时刻没办法开枪。哎，别说了，他会害死你的。对不起啊，大家情绪都不太好。哦，拜托，会又来了吗？他的目标是我。干嘛？嘿，我帮你们争取时间。哎，慢点，这样，等等。